拿着手电筒来回巡视，老板整晚几乎没睡，因为高雄三民区25号暴雨，建工路一带大停电，水族馆也遭殃。 电筒来回巡视，老板整晚几乎没睡，因为高雄三民区25号暴雨，建工路一带大停电，水族馆也遭殃。是干搞到，我电池啊，电池换一边啊。哎呀，较早起水灾，停水感觉就感觉较困死感。整间水族馆泡水，乌龟大头王，老板一只只捡回来，先放在塑胶盒，还有好几只红龙，每只身价都破30000以上。老板夫妻东奔西跑买来一大堆干电池，更换鱼缸的供氧机，让鱼群续命。一个差不多，我是班啊啦，啊你看，那边水管我几万。两千万。所以算买电池一天要花万把块，多停电一天都是损失。工程车一讲吼，隔壁派出所地下室积水啦，要把它抽干才可以放电啦。啊，即马表面的鱼啊，差不多总价值差不多爱挖偌济？差不多一百
冷水抽干，才有机会修好发电设备。就怕水族馆内数十万财产因为这一次的停电付之一炬，也让老板夜不成眠。三立新闻吴慧珊、黄启超高雄报道。